魏婴依旧没回答，但他抱着蓝湛脖梗的手臂收紧了些，人直往蓝湛怀里钻去，满满都是依赖。感受到这些，蓝湛如坠温柔乡，心中欢喜，手掌抚过魏婴发丝，顺滑的触感让他不愿释手。之后蓝湛又叫了魏婴几次，都得不到回应，生怕魏婴的手臂被压久了会酸痛，蓝湛小心地把他的手臂拉了出来，再将人往自己怀里搂了搂。魏婴安静一会儿，再一语一会儿，交替进行，也不知说的是梦话还是醉话，尽管他的声音很小，但蓝湛还是听得真切。不过他偶尔用的是厦门方言，一下嘀咕好几句，蓝湛就完全听不懂了。这大概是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了，那人明明就在怀里，却遥不可及。每到魏婴一语的时候，蓝湛就把抱着他的双臂松开，捂住自己耳朵，薄唇紧抿，像在隐忍着什么。等魏婴安静下来，他再将人抱紧，双唇徐徐游走在魏婴的脸颊、耳边，欲念燃起，控制不住想要吻上去时，又总会被突如其来的一声一语适时的浇灭。也好，还有灭火的作用，否则蓝湛不知这甜蜜又煎熬的一夜该怎么度过。担心魏婴翻身会掉下沙发，蓝湛几乎没睡，望着窗外由夜色渐浓，再到太阳跃出地平线，慢慢光耀整座城市。凌晨三点多，魏婴侧着脸趴在蓝湛的胸膛上，蓝湛借着渐漏的晨曦可以看清他的睡颜。魏婴似乎在梦中遇到了什么美好的事情，呼吸平缓，唇角微微上扬，仿若一幅宁静的画卷，让人不忍去打扰。蓝湛原本打算装睡，就这样静静地躺着，等魏婴先行醒来。他生怕魏婴完全不记得昨晚的事情，想留下两人抱着睡了一整夜的痕迹。但在仔细思量后，蓝湛还是轻轻地把魏婴从自己身上掀下去，他先起床了。比起魏婴不记得昨晚的事情，他更担心魏婴醒来后会觉得尴尬，不愿再和他同居。蓝湛抱来一条毯子，盖到魏婴身上，把地板上瓷碗的碎片扫起来后，拿了换洗衣物去洗澡。他洗完澡，做好早餐，魏婴还是没醒来。他便拿了本书，安静地坐在离魏婴最近的那张单人沙发上翻看。六点多，魏婴悠悠转醒，他睁开惺忪的双眼，看清自己是睡在客厅沙发上时，吓得一咕噜翻坐起来，毯子滑落到地板上。蓝湛抬起头，对上魏婴惊愕、慌乱的目光，并淡定地把书合上。我怎么睡在这里了？魏婴站起身，手指没入发间，迅速整理着自己的仪容仪表，他有些头疼，还闻到了淡淡的酒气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喝多了。不是不能睡在沙发上，魏婴在厦门自己家里有时还睡地板上，但他这才和人同居第二天，就这么随处乱睡，太毁形象，也担心蓝湛会介意被扰乱了生活秩序。没关系，蓝湛起身走过来，拾起魏婴滑落在地的那条毯子，边折叠边温声道，去洗漱，早餐做好了。哦，好。魏婴走向洗手间，对着盥洗台前的镜子慢慢刷牙时，神思渐渐回笼，他隐约记起了昨晚回到蓝湛公寓后发生的一些事情。他好像抱了蓝湛，蓝湛好像一直在叫他的名字，还对他说做我的男朋友。魏婴咬住牙刷，拍了拍自己的脑袋，这些是真实发生的，还是只是我在做梦？如果是真实的，我喝醉了以后真是什么都敢做啊，居然抱上蓝湛了。蓝湛为什么会说那样的话？他在草莓园里所说的并不是这个意思。魏婴迅速刷完牙，洗好脸，走出洗手间，来到餐厅，蓝湛已经把早餐端上桌。生梨汁色泽清亮，混合了水果、坚果的燕麦粥冒着丝丝热气，还有面包、鱼子酱、蔬菜卷等，这些食物大多有解酒、护肝的功效，都是蓝湛特意为魏婴准备的。今天应该是轮到我做早餐，
却让你动手了，不好意思啊。魏婴歉然一笑，他的注意力全在蓝湛的身上，留心着蓝湛的反应。一大清早的，魏婴已经对蓝湛说了两个不好意思。没关系，都一样。蓝湛面无表情地摆好刀叉，邀魏婴在餐桌前坐下。魏婴又道，明天我来做。蓝湛没有回答他。魏婴坐下后先喝了一口梨汁，他笑眼弯弯，没话找话地夸道，好甜啊。蓝湛拿起一片面包，舀了适量的鱼子酱放到上面，一点点抹匀，再添上少许奶油后递给魏婴。魏婴怔了怔，双手接过，客气地说了声谢谢。他拿着面包，装作漫不经心地问，蓝湛，昨晚我没做什么不妥的事吧？没有。蓝湛抬眸看向魏婴，淡声问，你记得什么？魏婴尬笑了两声，试探着问，我喝醉了，记不太清楚，不过我记得你好像和我说了一些话。什么话？蓝湛的心暗暗提了起来，他期待魏婴醒来后对他昨晚最后那句话的反应。不过无论魏婴听到与否，记得与否，同意与否，在蓝湛心里，他都决定要和魏婴重新开始了。魏婴凝眸看着蓝湛，见他波澜不惊且没再表态什么，便以为那句话只不过是自己在梦里听到的，记不清了。魏婴又喝了一大口梨汁，他心生黯然，就知道蓝湛不可能说那样的话。两人都沉默下去，各自吃着早餐。过了一会儿，蓝湛出声问道，你会几种语言？真是莫名其妙的问题。蓝湛关心这个做什么？魏婴笑了笑，普通话、英语、瑞典语、厦门话，四种，厦门话也叫闽南语。蓝湛一脸虚心求学的表情，有空时可以教我厦门话吗？